我屠天，地不救我，我陆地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范无赦。好，无赦，从今往后你就是我师弟了。无赦。小九。孔夫子说兰花有君子之德，王者之香，师兄最喜欢兰花了。你喜欢兰花吗？喜欢兰花吗？等我能出宫了，就陪着大哥云游九州，把世上所有的兰花都种到这兰园来。哎呀，小九，这就要哭鼻子了。大哥带你去上点药好不好？大哥是最厉害的，若为蛟龙，何须在意蝼蚁？大哥，你不要不开心。等我长大了，所有让你不开心的人和事，我都让他们消失。无论是人间还是冥界，我都想永远在一起。大哥也想和小九永远在一起，可是人死了呀，喝了孟婆汤，下一世就什么都不记得了。转世投胎了，我就去找你，我们还做兄弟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你为什么不去三生石看看自己的前世？看到自己前世犯下的罪孽。我什么都没看到。崔府君说三生石照不出天人，天人有帝王命格，所以我某一世做过皇帝。唉，可惜啊，我大概做了个昏君，回不了天上，要入轮回赎罪。师弟，我们一起做无常，一黑一白，一阴一阳，是为道。师兄和我比一场，若你赢了，我就都听你的。好啊，改日我们比一场。师兄哥，若你输了，输了，任你处置，任你处置。我喜欢你，师兄，做我的道侣，与我一生一世在一起，好不好？荒唐，怎么就荒唐？平时一副一本正经的模样，现在，哼，你这个人向来表里不一。大哥，你的脸好红啊！宋子乔，放开我！大哥，你不配向我做大哥，不配做大哥，你出，还他！